低吸买多少，高抛卖多少，等于仓位不变。那你来看一下这个标标，低吸买的时候在水下负 1.71， 高抛卖的时候 11.94， 负 1.71 负1 11.94 12个，中间有13。但是你要是躺平不动收盘在 6.82 的下方，我给你算7个。来各位，13跟7中间差多少？差了6个点差价，这就是 T+0 的魅力，这就是我们低吸高抛工具指标实战的价值。学会了吗？它会盘中实时提示的，没有延迟，实时提示。手机在哪看？在这里，在分时图上，低吸高抛工具，低吸出现去买，高抛出现去卖。分时图，低吸高抛工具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去卖。没有信号就等。什么？你的电脑分时图上还有看不到这个低吸，看不到高抛了吗？你的手机电脑分时图上还看不到低吸，看不到高抛。我把低吸高抛的T+0工具再给你免费安排一下。有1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1个免费名额；有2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2个免费名额。但是诸位，你要是没有打8，没统计到你，待会儿不要说没免费安排。打8的朋友，我们这个工具用手机、用电脑、用平板都可以用，同花、通达、大卯会、紫卯针、东财都可以用，因为我的源码是没有加密的。对，是免费，一次领取，长期有效，包括你们用的券商的什么平安、中信、广发、海通、掌乐都可以。加好之后不要急，截图这个页面给他，告诉他你是我的铁粉，你要来免费领低吸高抛T+0工具和波段买卖工具。助理是按照添加顺序发的，你们先加到先发，后加到后发。找到助理不要急，没有工具的朋友自己按照下方步骤去免费领就可以。咱们记得把2个工具都拿到，一个是做波段买卖，在日线级别去帮我们做，一个是低吸高抛工具做T+0的，在分时图去帮我们去看，2个工具都拿到，好吧？领取步骤放在这里了，自己去领。都领好了没有？都领好了，我要教大家怎么安装和使用。使用很简单，你就根据这个信号提示来就可以了。低吸去买，高抛卖，盘中实时提示你，就记住这6个字：低吸买，高抛卖。好，我现在不等了，你们没领到的就去领，我教大家怎么安装了。安装其实很简单，各位点2下就可以了。来看好怎么安装，我现在教一下大家。不会安装的朋友看好了，你要选用其他应用打开，直接点，然后用同花、通达、大卯会，你装了哪一个看盘软件选哪个。我这里装了通达，直接选通达，允许就可以了。它就会到我们的看盘界面上提示你导入的结果，导入成功或者导入失败。导入失败你里面已经有了，导入成功 OK。我这个是有了提示导入失败，你正常会提示导入成功，把它擦掉。在哪里看？在日 K 这个页面看波段买卖工具，看到低吸去买，高抛去卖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卖。这里高抛完之后已经调整到位，提示低吸了，记得把仓位接回来。接下来看到高抛去卖，好吧？每一个标标都是如此，根据信号来。OK， 学会了没有？T+0的工具就是分时图去看就可以了，在分时图看到低吸买，看到高抛卖，你持有底仓的票都可以去坚持做T+0。好，如果这样你还不会安装，记得让助理把3分钟的安装教学视频发给你，我就不等你了。我现在要教大家如何去看大盘了，接下来行情怎么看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下了。诸位，市场指数已经11连阳了，有没有老粉丝在这一天3815的时候就形成了双灯探底，我就提醒大家要留意后面。第2天直接反包之后，我告诉大家你要果断上车，可以大干特干了。现在不知不觉市场已经11连阳，那我问一下诸位，市场11连阳了，历史上最高也是11连阳，大家觉得能创造历史吗？接下来你们是看涨还是看跌？认为接下来看涨的朋友你打个1，认为看跌的朋友你打个2。朋友们，接下来的行情你怎么看？看涨还是看跌？我看很多朋友还继续看涨。来这里我说一下我的一个观点，来这个地方大家记好，我们接下来是继续看多。为什么继续看多？其一，我们来看一下最近行情，这里底部是不是已经铸造了一个 W 双底的一个走势？底部是不是已经铸造了一个 W 双底的走势？ W 双底已经处理完成，这是技术面。其二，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一轮的上涨过程中，前期是不是缩量的？缩量，最近开始放量，最近4天都是大于2万亿，这4天都是横盘的时候，这前面3天是每天3000多家在涨，这个节前最后一个交易日的时候是怎么样？是2000多家在涨，就说明这4天其实是个股分化的，赚钱效应并不好。但是这4天的2万亿成交量都被承接了，被上方高度控盘，所以说在这个位置高度控盘说明什么？有资金承接，而且是有踏空资金在跟上的，明白吗？好，我们没有看空的理由，现在趋势非常好，继续看多。
那继续看多，这是其一，但是接下来多还能跟前面一样，在3815的时候这样蹭到往上11连阳吗？那肯定不行了，对吧？毕竟3815跟4000这个位置不一样。那接下来看多，大家记好，接下来的位置看多，它是震荡上行的。什么叫震荡上行？一走一回调，走得非常纠结，给你一种感觉，随时是掉头可能往下去砸的，但是它是慢慢的去上攻，直到突破4034。没有突破4034前，市场的指数它都会表示震荡上行，因为它要消耗前方这里4000点上方的套牢盘，明白没有？这是指数的走势。但是指数震荡上行，个股会怎么走？个股就操作就开始急剧加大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发现这4天已经是个股分化了，接下来的个股分化会更加严重。因为什么？越往上这个上方到4000点，是不是越往上？前面你从4000跌到3815，所有的票都跟着去普涨反弹了一波，但是反弹之后到4000上方了，很多票的价值是没达到的，所以个股就会出现分化，资金会选择强的方向去做强者恒强，那弱的方向那些就被资金给抛弃了，对吧？3800我可以买你，但4000就不能再买了。好，这是接下来市场的格局。会持续到什么时候？指数震荡上行，个股分化会持续到突破4034，没有突破4034之前都会保持这样的格局。OK， 明白了吗？好，那现在行情我们清楚了，对吧？它已经从普涨变成了指数接下来震荡上行，个股分化。那我问一下，咱们的操作策略是不是也要调整？因为大家都清楚，在不同的市场格局下，我们的操作策略要不同的。咱们在大 A 市场无外乎就3种策略：第一追躺平，第二追涨，第三做波段。来，现在市场格局有变化了，接下来指数震荡上行，个股分化，你会选择哪一种策略操作呢？来，让我看一下大家会不会匹配。因为大家要是会知道不同格局下你会做不同的策略了，你能匹配到对应的策略了，你已经跑赢大部分的散户了。因为很多散户是这样的，他不管行情是下跌也好，还是上涨也好，或者震荡也好，他永远都是满仓说话去看，去追涨杀跌，最终一段时间下来被市场教育的惨不忍睹。行情特征下我们的策略不同，对应的它的一个胜率是不一样的，明白没有？所以说我们要根据不同的行情特点去匹配对应的策略。来，你们选哪一个？不会选吗？现在我问你，是追涨躺平还是做波段？有些朋友选躺平。来，这个位置我说一下能不能躺平。各位，3815涨到接近4000点了，已经普涨的时候已经过去了，现在在上方个股分化，你要躺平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市场涨指数不涨个股，你的票压根不动，明白吗？这里我们千万不要躺平。那能追涨吗？都已经11连阳了，也千万不能追涨，就踏空了，等下一波。这里不能追涨，要做的是什么？就做波段。来，所有朋友把波段给我打下来，大家都清楚。接下来我们是要做波段，做波段就是高抛低吸或者低吸高抛，现在这个位置你就做波段是最适合你的，只有这个策略才是匹配。每个朋友都把3或者波段打下来，让我确认大家都清楚策略了，都知道我们要做波段了。那我问一下，大家都会不会做波段的方法？不会做波段方法的朋友，你给我打一个6；会做波段方法的朋友，你给我打个8。来，我们要是大家都会做波段了，都打8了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节后着重看的方向。要是还不会做波段的策略，我就先2分钟跟大家讲一下方法。因为我们要知道，有策略了，你也要有方法去匹配，否则你就是知道要做波段，但是实操落地的时候是不会这个方法的。不会做波段的朋友，经常操作一买就套，一卖就飞，或者说长时间拿一个票就在里面做过山车了，最终连指数可能都跑不过。不会做波段，我们先跟大家讲一下方法，来用工具来帮我们。不会做波段的朋友看好，我们2分钟教会大家，没点关注的朋友大家把关注点好。怎么做波段很简单，把我给你的波段买卖工具安装好，你会发现你的盘面有变化。正常你看到的盘面是只有 K 线和均线，对吧？你安装好波段买卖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盘面开始提示你有低吸高抛，低吸高抛的提示，看到没有？低吸高抛，低吸高抛。好，现在就请你牢记住6个字的核心口诀，叫做低吸买，高抛卖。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出现低吸，它是不是调整到位了？
出现低吸调整到位了，我们去买多少记好。这里根据你自己的仓位情况去建，但是不要满仓啊。我们建仓一个票不要满仓，买完之后看到高抛就去把它卖掉。低吸买，高抛卖，是不是一波做完了？一波做完之后，高抛的仓位记得再次调整到位，提示低吸的时候把它接回来。接完之后看到高抛再去卖，一波两波都是如此。不用猜主力会不会洗盘，不用纠结要不要加仓，你看到信号出来就操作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卖，低吸买，高抛卖，完美避开，一买就套，一卖就飞的坑。同样，这里高抛完，刚刚出现低吸，什么时候接下来看到高抛，就是我们离场的时候。每一个标都如此。新来的朋友还没做波段朋友看过来，我再跟你讲一下怎么做波段，很简单，根据信号提示来操作。低吸出现去买，高抛出现去卖，一波做完之后，高抛出现调整到位，提示低吸去买，看到高抛去卖，两波是不是做完？同样，高抛完的仓位，这里是不是已经砸压完之后，在底部出现低吸信号，来到波段的低点，一阳穿三阴，记得把高抛的仓位节后给它接回来，明白吗？把高抛的仓位给接回来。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直接，都清楚了。还不清楚怎么做波段的朋友，你给我打个5；还不清楚票是谁的，你给我打个7。来，票还不清楚的打个7，让我看一下，大家都搞定没有？波段怎么做？很简单，就看信号，低吸买，高抛卖，它会盘中实时提示你，记住这6个字就可以了。来，还不清楚是谁，你自己看好。有朋友已经帮忙的朋友，你自己去看。有些比较敏感，我就不能讲，自己去看。来，我们现在什么还没有工具？等一下，你的手机、电脑上还有看不到高抛的朋友吗？看不到高抛，新来的朋友，你给我打个8，让我看到名字，我再把波段买卖工具给你免费安排一下。有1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1个免费名额；有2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2个免费名额。但诸位，你要没有打8，没统计到你，待会儿不要说没免费安排。打8的朋友，我们这个工具用手机、用电脑、用平板都可以用，同花、通达、大毛汇、紫卯针、东财都可以用。用我的源码没有加密，对，是免费，一次领取，长期有效。包括你们用的券商的什么平安、中信、广发、海通、掌乐都可以。来，打8的朋友看好怎么免费领，先把左上角关注点上，别待会儿关注你没点你就找不到我。点好关注之后，下方看到分车点分车，看到卡片点卡片，点完之后点领取，到微微去免费领就可以了。到领取到微微去免费领，自己的微微要不能领不了的，就点右下角箭头，把它分享出去给你身边人，让别人帮你免费领。我只给大家1分钟，好吧？1分钟大家把名额领完了，我教大家怎么安装和使用。不会领的朋友你可以看过来，我现在教你怎么去免费领。来看好了，我们屏幕下方分车，看到卡片点卡片之后，点完领取之后啊，你到微微1分搞定它，2分钟自动退。过滤我们是不是机器人？搞定之后给你一个微微码，长按2秒，1、2就可以看到助理名字，点一下助理名字，把加到通宝录。加好之后不要急，截图这个页面给他，告诉他你是我铁粉，你要来免费领波段买卖和低吸高抛工具，好吧？没有工具的朋友你自己领，他记得看到低吸去买。卖完之后看到高抛卖，一波做完之后，等它调整到位，低吸了，这里已经调整到位了，低吸出现了，又出现十字星，记好，这里把仓位给它接回来，接完之后什么时候看到高抛，什么时候去卖，好吧？好，我们就不等大家了，大家都把它搞定了吗？波段都学会了，我现在要跟大家讲一下做波段的时候怎么去扩大战果。来，正常我们做波段有时候一波3、5天，有时候一波3、5个礼拜。那这个期间怎么帮我们扩大战果呢？我们可以通过做 T+0 的方式来做差价。做过 T+0 的朋友都知道 T+0 有2个好处，第一个，它可以帮我们锁定当天的收获。T+0 就是当天买当天卖，你当天的收获可以当天锁定，不用等第2天，所以能扩大我们战果。其次，T+0 它可以针对持仓成本比较高的票，你做 T+0 的方式，成本变得越来往下降一降。这就是做 T+0 的好处。来，不会做 T+0 的朋友，尤其是现在指数已经11连阳，还有票被套的朋友，你可以打个有，或者说把你被套的票打下来。因为我们都知道，做 T+0 做差价，你的持仓成本变得越来越低，被套的票就能早点解放出来。你想一下，市场都已经11连阳，你都还被套，难道再给你11连阳吗？你要主动出击，做差价，做 T+0。不会做的朋友看好了 ，T+0 不要看日线了，看分时图就可以了。因为 T+0 是当天买当天卖，看分时图就够。点开对应的分时图，把我给你的低吸高抛工具安装好，你会发现你的盘面有变化，上面出来一条红色线，绿色的叫主力操盘支撑线，红色的叫主力操盘压力线。当股价碰到绿色线，它
它会提示你低吸；当股价碰到红色线，它会提示你高抛。好，现在请你牢记住6个字的核心口诀，叫做低吸买，高抛卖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对吧？低开低走提示低吸，低吸出现我们去买多少？大家注意，这里你买的时候不要超过你的底仓，买500、1000股都可以。买完之后看到高抛出现就把它卖掉。低吸的时候买多少，高抛的时候就记得卖多少。那这样你低吸买500，高抛卖500，是不是仓位不变？那你来看一下这个标标，低吸买的时候在0轴，高抛卖的时候14.72、15、14.72、14个。但你要是躺平不动，收盘在6.31的上方，我给你算7个，14跟7中间差了多少？中间差了7个，这就是低吸高抛的魅力。你低吸买500，高抛卖500，仓位不变，但是当天我们多了7个点差价，帮我们扩大了战果，锁定了当天的收获，明白没有？简单，就这么直接。对，刚才有朋友说这个走势开盘卖了，开盘你要看到它提示低吸了，最起码你可以不用卖，你没有资金加仓你就不用去卖，你等它出现高抛再去卖。来，7个点差价有了，你的持仓成本是不是越来越低？那你被套难解的问题是不是就能迎刃而解了？学会没有？还不会 T 加0朋友，我再讲一下，很简单，去周一开盘去看你手上持有的票，不管是赚的还是亏的，都可以做差价，做 T 加0。看到低吸出现就去买，不管是1次低吸、2次低吸、3次低吸，低吸出现我们就去买，买多少500、1000股都可以。买完之后看到高抛出现就卖掉，低吸的时候买多少，高抛的时候卖多少，那这样你的仓位是不是等于不变？来看一下这个标标，我们低吸买的时候在水下-1.71，高抛卖的时候11.94，-1.71、-1， 11.94、12，中间有多少？13个。但你要是躺平不动，你收盘只剩了多少？5.12的上方，我6.82的下方，我给你算7个。各位，13跟7中间是不是差了6个点？这6个点差价就是 T 加0的魅力，这就是我们指标实战的价值，明白了吗？学会没有？不，手机怎么看？手机看盘的朋友看过来一样的，手机看盘的朋友，咱们一样在日 K 分时图这个地方去看，分时图看低吸高抛工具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去卖，分时图低吸高工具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卖，没有信号你就等。怎么还看不到？你的电脑现在还有看不到这个低吸、看不到高抛的朋友吗？你的电脑现在还看不到低吸、看不到高抛，新的朋友，你给我打个8。让我看到的名字，我再把低吸高抛的工具T 加0工具免费给你安排一下。有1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1个免费名额；有2个同学打8，我就安排2个免费名额。但是诸位，你要没有打8，没统计到你，待会儿不要说没免费安排。我们这个工具用手机、用电脑、用平板都能用，同花、通达、大某汇、紫卯针、东彩都可以用，因为我的源码没有加密，对，是免费。一次领取，长期有效，包括你们用的券商的什么平安、中信、广发、海通、掌乐也是可以用的。找到助理，告诉他要把2个工具都拿到，一个波段买卖在日线级别帮我们做波段，一个低吸高抛工具在分时图帮我们做 T 加0做差价。好，2个工具都给它安装好，做波段做 T 加0。OK， 都领好没有？我就不等了，我要教大家怎么安装了，很简单，你们每个朋友都2下就可以学会了，很简单。怎么安装？你要选择用其他应用打开，因为微微不用来看盘，选择用其他应用打开，选择我们的看盘软件，我这里装了通达，直接允许就可以了。允许之后，它就会提示你导入的结果。导入失败是因为我已经安装了。你看到导入之后，就在日 K 这个地方点这个箭头去选波段买卖，看到低吸去买，看到高抛去卖，低吸去买，高抛去卖。这里刚刚调整到位，提示低吸，把仓位接回来，接下来什么时候看到高抛，什么时候卖，每个标标都是如此。这样